你有没有听过一句比较玄的谚语？一人不进庙，两人不观景，三人不抱树，四人不回头，五人三姓不同行，六人不入乌龟席。今天的这个视频啊，特别的有用。假如你想跟亲戚、朋友、同学或者闺蜜合伙的话，那你肯定能用得上。建议你点赞、收藏、下载、保存下来。有些谚语啊，听起来就跟那个玄学似的。什么是玄学呢？就是你照着做，肯定不会吃亏。搞不清楚是什么原因，但是呢，有些是特别有用的道理。这个呢，就是玄学。今天呢，我们不说玄学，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谚语。先说这个一人不入庙什么意思呢？这句话字面上的意思就是你一个人的时候啊，不要去寺庙这样的地方。为什么？因为古时候的时候，寺庙啊往往是在那个荒郊野外，尤其是兵荒马乱的战争年代，很多作奸犯科的不法之徒会躲进寺庙栖身。你对这个庙里的情况啊也不了解，如果你一个人进去庙里，一旦出了什么事情，你连报个信的人都没有。那么这句话用在现代同样的适用。假如啊你到一个陌生的地方啊，到了一个地方开了一家店，做了一个未知的项目，或者说跟陌生的本地人打交道，你想脱身特别的困难，特别是在你把钱投进去之后，你想拿回来基本就不可能。所以说当你对一件事物啊不是特别的了解的时候，不要盲目的进入。这个呢主要是送给那些做加盟生意的小白。加盟的门槛呢一般都是比较低的，但是呢里面的水很深，人家呢是旱涝保收，你呢却是靠天吃饭。第二个，两人不观景什么意思呢？就假如说这边啊有一口井，你们两个人，对方说哥们你过来看一下，看里面有什么东西，但凡你一探头，他可能就会把你给推下去了。他但凡跟你有一点点离心离德的时候，你还碰触到他的利益的时候，那么人心呢是经不起考验的。所以啊，但凡有一些涉及到风险的项目，或者说涉及到一些大风险的生意，不要两个人一起去干。相信他可以，但是涉及到危险的时候，不要去相信人性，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害人之心不可有，但是防人之心呢不可无啊。第三个，三人不抱树什么意思呢？这句话是有两个意思在里面。第一个意思说的其实和三个和尚没水喝的道理差不多。这里的抱树呢其实就是抬树，抬树一般是一头一尾，若是中间多了一个人，那可能就会有麻烦了。第二层意思指三个人一同抱树，中间一定有一个人，中间的那个人啊不论往哪边靠，那另一个人都会感到很重，而两个人呢确实没有这样的压力。这也就是教导人们不要让自己被孤立，到时候呢难免成为最费力的那个人。这个事情啊主要是指当下的那种三个人合伙。假如说股份公司平均三个人股份都是 33%， 而你呢是法人，什么事情都得你来做，而且呢绝对的控制权还不在你的手里，因为另外两个人加在一起啊有 66%， 他们是绝对的控股，你是呢玩不过他们的。所以啊这种合伙的生意啊肯定是要崩掉的。三个人合伙，除非你能够占到 67%， 要不然呢你就是别人待宰的羔羊。第四个，四人不回头，这个主要指的是什么呢？就是说啊诸葛亮死后有四个人抬棺材不能回头，但在现实生活中啊，他的意思就是四个人大家都定了一个同样的目标去做事情的时候，你就不要做那个提出反对意见的人。你不仅呢不容易成功，而且呢很容易把大家都给得罪了，除非你是老大。但是如果你是老大的话，你还需要跟他们商量吗？你直接通知他们就行了，这是两个概念。所以说当四个人一起做事的时候，千万不要做那个得罪大家的人，你很容易被踢出局。不管是做生意、合伙或者是处朋友，哪怕是出去玩也好，你呀就随大流就行了，不要把所有的人都给得罪了。当他们三个人团结的时候，你就会被排除在外。那什么叫做五人三姓不同行呢？假如说你打算组建一个团队，或者说打算合伙做生意的时候，五个人里面只要有三个姓氏一样，那这个时候啊你肯定是要吃亏的。因为这个就是家族的概念，特别是在南方的地区，这种家族的理念啊特别的深。你不管做什么样的事啊，别人呢永远是抱团，你呢就是孤零零的一个人。当团队的利益碰到不好的事情发生的时候，别人呢就会很团结，而你呢会被排斥在外面。其实当你们的生意做得很好，有利润分成的时候，他们在一起啊也会先想自己，而不会想到你。一旦别人做了什么决定，有利益冲突，你一定就是被牺牲的那一位。第六个，就是六人不坐乌龟席。那么什么是乌龟席呢？就是两边各两个，然后头一个尾一个。那么想问问你，你是怎么理解的？如果你知道的话，评论区告诉我。抖音。